さきちゃんは眩しいところに連れてってくれて、みんなのことも連れてきて、クライシックを始めて、すごく温かくて、全部さきちゃんがいたから。在灯的回忆里想起的祥子全是温馨的记忆，因为是祥子将灯带进了新的世界，看到了不同的景色，尤其是这种记忆和个人的生活转折点相关联，所以这种情感的色彩是温暖的、正向的。对于托姆利来说，他对于祥子一直是有一种亏欠感的，这种亏欠感在不同的时间是有区别的。在 Crysic 解散以后，阿诺遇见灯之前，托姆利这种感觉主要源自于他对于自身实力的质疑，认为自己没有满足祥子的期望，让祥子失望了，所以解散了乐队。结合主唱太拼命了的评价和开学第一天和祥子重逢时的不被理睬，内部的质疑和外部的评价所引发的自己作为主唱对乐队的解散要承担责任的自责和内疚感。而在重组灯台之后，得到了祥子的鼓励，解决了这份心结。祥子都愿意来看我演出了，并且激励我呐喊出来 Saki 还是那个 Saki 啊。所以托姆利在台上的心态是从不敢呐喊害怕被批评，变成了即使如此我也要呐喊出来的心态转变。这种认知重构后的托姆利，他不仅仅是自信心得到了恢复，我们可以注意的是，在这个时间点之后的托姆利，面对任何的问题就再也没有逃避过了。这个阶段的亏欠感一部分是新产生的，因为唱了春日影伤害了祥子的新的自责感，一部分是之前逃避所没能对祥子严肃的复杂情绪。全部さきちゃんがいたから。全部都是因为有他在。这句话其实也解释了为什么祥子走了 Crysic 就没有办法继续下去了。祥子做的实在是太多了，他是一个多重角色的承担者，乐队的键盘手与唯一的作曲人，同时还是乐队的精神领袖和情感纽带的中心。可以说祥子的存在就是 Crysic 的基石和图腾。这种具有不可替代性的人离开了，乐队就失去了结构的核心和支撑，也就丧失了前进的能力，解散就成了注定。なのに春日陰歌って傷つけた。现在也是阿诺第一次在托姆利这里听到了关于祥子的评价呀，非常的正面和积极。在这之前，阿诺对于祥子的判断基本上全依靠他自己的推断，一个没理由突然退出乐队的人，这是一个总体的印象。初印象是偏向不咸不淡的那种啊，第二印象大概就觉得不是很好相处啦，第三次就直接被无视了。这个时候找祥子被碰了一鼻子灰，属于暂时放弃了和祥子这边沟通，避免自讨没趣。这个时候就基本上是你不理我，我也懒得理你的态度。但是现在听到了托姆利吐露心声之后，阿诺肯定是有所改变了。就像初期缺乏对于 Taki 的信息了解时，被 Taki 的攻击性或者是不友好冒犯，阿诺都是基于 Taki 的表现对应的直接反击。但是在了解察觉到 Taki 的言行的动机是保护托姆利之后，阿诺对于 Taki 的反应就发生了转变一样。从登堡这个全新的视角讲述的他对于祥子的评价，也会让阿诺对于祥子的认知发生转变，只不过这个转变是一个伏笔，我们先按下不表。時間ですわ。祥子的闹钟响了啊，设定的时间是下午的6点，一般都觉得祥子要准备去上工了。这个时间点其实是有一点微妙的，因为日本相关的法律是有明确的规定，在学校日，也就是工作日，未成年人每天的工作时间上限是4个小时，并且要考虑到健康和安全，也是不允许在晚上的10点到早上的5点打工的。今天已经是6点了，才准备和初华说正事。如果等下是准备去打工
工的话，我们就可以确定祥子的打工时间是相对比较晚的。他可以那种一下课就赶去 Rain 的是比较正常的，但是我们考虑到祥子每天放学后他固定的练琴时间，还有2次走到这个坡道这里就已经是黄昏的时候了，和今天6点钟准备离开倒也是对得上。所以祥子如果是在打工，那么他的这个时间段可能是在7点到10点之间啊。我个人觉得祥子开始打工的时间说不定还没有这么早，在让我忘记一切这个时间点之后开始也是有可能的。其次是祥子这里设定闹钟的这个行为其实是有一点奇怪的。我们知道祥子今天来找初华谈论的主要是商议组建木吉卡的事宜，这个事情的优先度是很高的。打工这种事情请一次假就和上课请假一样，并不是什么难以开口的事情啊。何况设定闹钟这个行为对于去准点打工来说并不是必须的，有时间观念的话是不需要设定这个闹钟的，你到点就说就行了嘛。平时祥子练琴要卡点结束弹奏，在别人社团来之前就离开音乐教室，也没有见祥子怕练琴太过投入超时而设定闹钟的习惯啊。所以我们可以确定的是，这一个闹钟是专门给面见初华而定下的。所以定闹钟的行为在我看来更像是让自己进入正题的心理信号，提醒自己从闲聊的话题上转移到正题上啦，并且能够在无形之中制造一定的紧迫感啊，有点带着我必须要在特定的短时间之内和你聊完正事啦，给初华那边小上一手强度，我这边着急要走啦，就直奔主题，不和你拉感情啦。当然祥子如果是真的有必须要离开的原因，这个闹钟也是给祥子一个台阶嘛，减少可能带来的不尊重感啊，毕竟刚刚见面就要离开，还是多少有点尴尬的。闹钟的响起是提供了一个客观需要离开的理由嘛，并且很聪明的是，祥子也不需要说明理由的，闹钟的响铃本身就是理由，无需过多的解释，给我们一周目的观众感觉就是祥子家管得很严啊，门禁的时间是很早的。初华这个时候他的视角的信息量甚至还不如一周目的观众呢，所以不管祥子是不是真的有事情要办，设定闹钟的这个事情本身就是有一定策略性的。就像线下面基网友，你提前和好友预设了一个15分钟打过来的紧急电话一样，到时候也可以进退自如嘛。今日はウイカに折り入ってお話ししたいことがありますの。所有的这个房间的布置也有的聊啊，但是为了情绪的连贯性，还是想放在所有的个人会展开啊。我们先看一下他的短信。可以看出来基本上是想到什么写什么，全篇都是一个持续的道歉，至少让我当面向你道歉好吗？对不起，我没能阻止大家，真的对不起。有着很强烈的解释欲望，希望通过对话来解决问题，承认错误，愿意承担 Saki 的怒火。尽管没有得到祥子的回应，但是还在持续的发送信息，试图让 Saki 感受到自己的真诚和悔意。为什么这一次所有发送的信息这么自说自话这么重呢？站在 Sodo 角度来看，祥子来看他们 live 的这件事情，是所有左手重组 Classic 计划以来第一次得到了祥子的回应。一直以来都是联系不上失踪的祥子，找到羽秋以后也是被明显的避之不见，结果突然出现在了我们的 live 上，那这是一个极具善意的信号呀。 Saki 都愿意来看我们的演出了，至少说明他对我们还是关心的呀。这应该是一个双向奔赴的发展，怎么突然就被春日影伤害演变成了这个样子呢？这是很强烈的对比效应啊！发现祥子在演唱会现场的这个事实，给了所有很大的希望，积极的预期和可能成功的迹象，会将人的情绪和动力都调动起来。然而最痛苦的就是明明看到了希望的曙光，却导
倒在了黎明的前夜，甚至是被自己亲手掐死了快这个复活的未来。这种懊悔和痛苦远远超过了因为持续失败无果后认清现实的挫败感，所以所有这里恳求的意味非常的强烈，因为他认为自己曾经看到了希望。我们看所有这几次找人回来的对话呀，基本上都是平等尊重的沟通方式，有一定的策略性，但是姿态是平等的。对 Taki 是邀请，加上托姆利作为吸引，和托姆利也是友好的先送上热饮，然后试图找到切入点。第一次非常难得的聚集了所有人的谈话上说的也是，要是这样就彼此分开了，那也太让人惋惜了，并不是低姿态的恳求啊，而是一种委婉的劝解。而所有对祥子的姿态是逐步放低的，最开始对祥子也是作为前队的身份友好关心的询问，但是在连续的遭遇挫折、吃闭门羹，乃至演奏春日影现场被逮捕，现在的所有是带着最后一搏的感觉了，也不再考虑怎么委婉的表达，或者是打好腹稿想好怎么说再发信息，而是将他的急切愧疚、强烈渴望对话的意愿一股脑的全发送了过去。这里也是大家一个比较喜闻乐见的场景啊，所有现在肯定会觉得阿诺好烦呀，最不想看到的就是你这个外人发来的信息啊，明明现在正在焦急的等待祥子的回应。阿诺这个时候发来消息，就像手机弹消息全体成员，点开一看没事，还是最烦那个人的一样，直接都想将他屏蔽了。然后又想到屏蔽，马上联想到了自己都这种姿态发这种话了，祥子还是不理会我，难道自己被祥子屏蔽了吗？马上开始查询怎么看自己是否被他人所屏蔽。这个屏蔽或者说是封锁和我们日常用的微信的拉黑和删好友还是不同的，我简单的说一下其中的差别吧。我们日常用的微信如果是被拉黑了，被拉黑一方只要发消息就显示对方拒收，而拉黑方是可以继续给被拉黑方发消息的，只不过对方没办法回复你啊，一回复就显示拒收。Line 的屏蔽是被屏蔽方给对方发消息，对方是看不到被屏蔽方发的任何信息的，并且也不会有任何的提示你被屏蔽了。Line 的功能是隐藏屏蔽和删除好友3种嘛，这些功能基本上和 QQ 是一致的。微信的拉黑是对方拒收消息，删除的话是提示发送好友验证。所有这里一机灵啊，马上开始查询消息被屏蔽的确认方法。这里写了4个方法。Line 通常比较常用的方法其实不太好用的，比如说送好友商店的贴图啊，给对方送一个类似于表情包的贴图，如果送不了对方就有可能是被拉黑了，当然也有可能对方已经有了这个贴图也是送不了的。这里说一个 Line 和微信共通的方法吧，就是拉一个群，看对方有没有被拉进来啊。微信的话，拉群不发消息是没有任何提示的，拉群之后默默的退出了，这个群就和没有存在过一样啊，对方是不知道你有过拉群的这个行为的。如果对方不能被你邀请进入这个群，就说明你被屏蔽了、拉黑了。所以所有这里一查一试就能确定自己被祥子屏蔽了，长长的叹了一口气。这里 Google 的英文拼写也是刻意的改写啊，不知道制作组是不是在玩那个黑藤老师教 Google 的读音梗啊。 G O G L E 咕噜咕噜，这里确实变成了咕噜咕噜。所有发现自己原来被屏蔽了，那么这几天的焦虑和担忧都没有了任何的意义。这个时候是很受打击的，如果细想之下是能够认清楚祥子对自己的态度的，原来如此的抵触吗？但是以所有有点钻牛角尖的性格，他甚至可能会安慰自己啊，不对， Saki 只是被伤到了，只是因为我们演奏了春日影的原因才屏蔽我的，祥子能来我们演唱会就对我们肯定还是抱有善意的。ごきげんよう。所有
ちゃん、風邪大丈夫？心配かけてごめんね。お休みの間のノート取っといたからね。ありがとう。いつも見せてもらってるし、そよちゃんのノートすっごい。小木头看起来沉默寡言的，但实际上对外界还是有留心的，比较敏锐的注意到了所有。他坐在倒数第3排靠窗的位置，门口的同学一喊所有奖，他就马上的注意了过来。木子咪和透明那种比较容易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是完完全全不同的类型啊。这里可能是因为某种第六感，或者因为木子咪对于所有的熟悉程度很高，所以他发现了所有的异常。可能因为所有今天强颜欢笑的比较明显，面对同学的善意和表达没有什么额外的反馈，只是单纯的笑着应对着，所以被木子咪发现了异常。而以所有班上的同学朋友的角度来看，所有没有发现什么不同啊。今天的所有还是那个开朗亲切、人缘很好、说话温温柔柔的人呀。木子咪对于所有的敏锐性如此的高，其实是有一点细思极恐的啊。木子咪能够根据所有细微的差距察觉到了所有的反常，那么是否能够察觉到平时所有内心的真正所思所想呢？如果一直以来木子咪也知道所有对自己的真实想法，但不在意，可能是出于乐队解散的愧疚感，所以愿意陪伴着所有，让他不至于孤身一人。这是一种很复杂的情感，即使知道了所有对自己有点类似于的 CPU 也好，利用也好，也仍然愿意待在他身边。注意啊，这个场景是有信息量的。木子咪现在在音乐楼或者是社团活动楼的外面等着所有。所有现在是在参加吹奏部的社团活动。木宝在学校的社团活动是园艺部，所有是吹奏部的。因为社团活动的时长不同，所以他们俩如果要碰头谈事情，是需要约定一个时间和地点来见面的。第一次是所有在学校的中庭等着木子咪，是所有约的木子咪啊，时间是在社团活动之前。第二次是在早晨的时候，木子咪在等所有，是在教学楼外面等着所有，所有小跑过来的。第3次和第4次都是所有主动找的木子咪啊，木子咪正在给黄瓜浇水的时候，感觉时间应该是在课间，所以我们看树木之间的碰面，全是所有在约木子咪，或者是所有主动的找到木子咪。今天更是如此啊，因为今天所有是一定要找到祥子的。木子咪在学校的活动轨迹是相对比较固定的，就是上课和种小黄瓜。所有的社交圈层相对比较广泛啊，基本上是走到哪里都能找到能聊天的朋友的。而在重组乐队这个事情上，所有是主动的，木子咪是纯被动的，基本上是被所有推进者问进度。所有后面每天就要去运参加练习了，他们固定在学校的谈话时间应该只有木子咪给黄瓜浇水的这个间隙。在明确了这些信息和规律之后，我们就能够知道，现在木子咪在等待着所有的这次见面，是所有约木子咪，让木子咪等自己。这个态度是有明显的变化的啊！之前为了不耽误木子咪的安排，所有是在社团活动之前就约了碰面。木子咪ちゃん、ごめんね。部活の前にちょっと会いたくて。而今天是故意约在了社团结束之后，知道木子咪那边结束的早嘛，让木宝在门口罚站，而且今天还是提前的结束的出来了。如果稍微晚一点的话，小木头不得在门口傻站2小时。当然这段是过度解读啊，不相信的话就不要信啊。现在所有对木子咪是有怨气的，明明我们俩是最为紧密的盟友，你又曾经在 Classic 生死存亡之际补了一刀，我没有计较，我还对你这么好，我待你如同亲友。我知道你肯定也想让 Saki 回来的，所以让你好好的争取一下 Saki。结果呢，你那边什么都没有做。Taki 和托姆尼是我这边组好的， Saki 的学校也是我打探到的，连续找他那么多天，你这边知道也不愿意说，这不纯纯的开摆吗？不过只要最后的结果是好的，都是能接受的。但是问题就是你怎么还把 Saki 往我们的 live 带啊？这是几个意思啊？刻意的让他看见我们开开心心的开演唱会吗？虽然所有不一定看到了木子咪也在现场啊，但是根据祥子找过来的这个信息，可以推测出是木子咪告诉他的，这个是很容易的。毕竟宣传海报都是没有他们这个乐队的信息的，肯定是有人告诉 Saki 的。
对于 MyGo 众人都发了脾气的所有，对于木子咪的火气其实是更大的。有些时候是人知道别人没错了，但是还是会生气，生的是哀其不幸，怒其不争的气。所有内心深处也知道乐队的众人是没错的，是无辜的，但是为什么你们就不能懂我的心意呢？我为大家做了这么多，为这个家付出了这么多，怒的是你们这个时候还不理解我，还不赞同我为了 Chrysalis 复活而争的怒。有些时候是心里有了结果，知道是谁的错，但是口头上还是会说没事。比如对木子咪就是这样的，第一次说没有错，一方面是提醒木子咪这是你犯的错，但是我原谅了你，我还安抚了你，你乖乖的听妈妈的话，我会对你好的。而这一次所有还不太想把氛围弄得太僵硬，不能直接像对 MyGo 众人发火一样对木子咪，因为即使到了现在还是有求于木子咪的，要找 Saki 回来需要木子咪，所有既要和木子咪表现他的不满情绪，也不能直接的发作，所以就选择了冷暴力木子咪下，约了木子咪因为吹奏部结束的较晚，让他干巴巴的在外面罚站。今日割と早めに終わったね。みんな調子良かったし集中できてたよね。パート練習の成果が出たのかも。そよちゃんのおかげだよ。そんなことないよ。お家でも練習頑張ってたからだと思うな。そうかな。私も褒めて。あされすっごく頑張ってたよ。木宝这里听见了所有出来的声音，已经准备所有看向自己说一句木子咪久等啦，然后习惯性的上前和他并肩一起走时，却看见了所有和吹奏部的两位朋友一起出来，还是一左一右两大护法。这个场景对于木子咪来说是完全意料之外的，对于人缘很好的所有来说，他走到哪里都能交到朋友，这是很正常的。而木宝看起来在学校是没有什么社交的，所有之前都是单独的来找木宝啊，毕竟聊的是重组乐队这种偏隐私的话题啊，而今天这个情况知道木子咪在等你，属于是冷暴力2连击了。退一万步说，所有没有主动的约木宝，是木宝今天看出了所有的异常，主动的来找所有聊聊。所有这里的眼神本来还是带着笑意的看着左边的同学，余光看见了木子咪后，马上就变得冰冷了，带着一点难过，可能所有也有一点于心不忍吧。已经有了眼神的对视，但是还是装作没有看见一样，聊着天走了过去。这种孤立感还是很明显的，虽然不是直接的言语冲突，但是心理上还是能够造成情感的负担。小木头也只能默默的背着书包跟在了后面。